大家好，这节课我们讲解卦。解放这个词儿就出自这卦，古音念解，现在我们按普通话就念解。在原来的顺序是第四十卦，解就是解放，新生，雷水解。这卦名怎么来的呢？这卦得名主要是从卦象来，雷水。你看我反复说雷水，你想一想，如果水雷呢？水在雷上面呢，那就是云，那水雷尊。这回水在雷之下，打雷真下雨来了。下雨之后会有什么结果发生？种子发芽啊，破壳而出啊。所以你要读懂这卦，首先理解打雷下雨啊，条件结果是种子发芽，你就跟种子发芽联系起来，那甲壳很厚的，很结实的，有了水分以后呢，它膨胀挤开了，解放了。一会儿我们看是甲彻，那叫甲彻，那壳啊被给挤开，种子解放了。记住这个天象，你就能够理解这卦讲的意思了。雷水解放了种子，君王也要解放老百姓，让他获得新生。这里边说解放那个罪犯，在监狱当中，那监狱是那个壳，甲壳，那你下打雷下雨，让他们获得解放啊，获得新生，重要意义。雷水解之时的应对措施，看卦辞，立西南，无所往，其来复吉，有攸往，速吉。我画了三个分号，提示呢，这卦辞说了三回事儿。立西南呢，就是向西南方向发展，解放西南。两个角度说，从这卦爻辞来看啊，这个周易古经啊，真的有文王时期的影子。它所以叫周易，这周真的有可能是时代。有些卦爻辞还可能是武王克商之后添上去的，它一个陆续成书过程。所以这个立西南和周代联系起来什么意思呢？因为周易和这个商纣王啊，在地理位置上来分析呢，周易在西南，商纣王啊在东北。所以那立西南什么意思了？先发展自己，先解放自己的老百姓，获得新生，让自己先强大起来。这符合当时的历史真实。再一个呢，是说周易的西南啊还没有解放，还相对薄弱，那这个分析啊，在自己还在发展过程当中，还没有足够的实力来推翻商纣王的时候，应该怎么做？如果贸然出击向东北发展，那是以卵击石。面对现实，先解放最薄弱的地区吧，先做那个成功概率偏高的事儿吧，向西南方向发展有利。这是第一件事，该怎么做？要解放也得考虑具体的做法，不能蛮干。第二件事说的是无所往，还无法做出最终的决策，那其来复吉，那你回归到原本的起点，回复到原本的现状，那就吉祥。
还是先发展自己。现在还想不出来啊，从实力从方向来看，往哪个方向发展更好，向西南方向发展也没有绝对把握的事，那就先让自己强大起来。第三件事，有攸往速疾，方向目标准确了，有了明确的决策了，啊，有绝对把握了，不说绝对把握，就至少把握大一点，概率成功概率高一点，那就可以决策，就可以行动。这行动是速疾，速是早啊，那你就早下决心，早行动，结果吉祥。周易的卦辞爻辞啊，它有时候单纯说一件事，有的一句卦辞爻辞说好几件事，我们要反复的咀嚼，看它到底表达的是什么意思。彖辞说：“解，险以动，动而免乎险。”解，先说解的卦名吧，先说一层啊。彖辞比较长，我们一层一层来说。险以动，哦，卦德的角度，水是险啊，水的卦德险啊，雷的卦德动啊。你没有后半句，你就是险以动，就是在危险当中行动。那危险是环境还是结果啊？所以你解释周易，得模仿周易他的解释方法，千方百计把它说圆。险以动，不是在危险当中行动，也不是行动给你带来危险，而是行动之时啊，要处处考虑啊，躲避危险，免于危险，向正确方向去解释。这躲避这免于哪个字来的？人为添上去的。哎呦，他也可以人为的往上添啊。所以解释经传的时候啊，首先尊重他们本来的意思，读经尊重经，读传尊重传，然后再比较。其实要我们看险以动，往解的方向去感悟呢，就是在危险之时啊，要行动，要解放，这解放指行动，让他们脱离危险。解立西南，因为你前往会得到用众人的拥戴，那经济不开发的地区，你要给他去带来利益，他当然欢迎你了。其来复吉，乃得中也。就是说，如果没有什么更好的方向，那就先回来发展自己。得中就是得中道。有攸往速疾，往有功也。哎，彖辞这个解释是对的，就是他把这个卦辞分作三件事来解释。如果有目标了，早点动手，前往会有功绩。这对卦辞解释完了，后边是理论的分析论证。周易当中，一旦啊这个彖辞啊它出现理论上的分析论证的时候，往往他把这卦看作是很重要的一卦，重视它。他说：“天地解而雷以作，论据。”古人认为啊，为什么下雨呢？天有缝，就是女娲要练五色时以补苍天嘛，天裂缝了，所以大雨下个没完没了。古人这么解释的，所以有这样的论据。天地解，这天地显然是一个偏义副词，重在天。天有了裂缝，所以有雷雨发作，就是说天象。那雷雨作又会有什么结果啊？雷雨作而白果草木皆假彻，看我重音放在假彻，把这俩字记住，你这个卦意就容易理解了。各种果木，它的种子，那个假指的那个种子外壳，彻是裂开啊，种子膨胀，受有水分了吗？膨胀，把那个壳给挤破了，解放了。形象联想，相似联想。一讲到这儿，我就想到我小学的自然老师讲说，人的头颅是八块瓦构成的，怎么能把这个头颅这个骨头然后完整的给它分解开了？提问题，让大家想到，谁也想不到，
他说最好的方法就拿小草籽儿啊，把那涂那个塞到那缝里，然后给它蒙上湿布，几天种子一发芽，这个八块瓦就裂开了，完整无损。哎，古人从这假设当中感悟出解放的意义，那个种子力量该有多大？解之时大矣哉！这种子发芽才会长出苗，才有丰收啊！那解放于对君王来说，治理国家它意义该有多大啊？不是官越多人越好，而解放越多的人越好。什么时候我监狱里没人可关了，那才是最好。防患于未然，解放他，让他重新做人。你说囚犯他都能给他解放，过去一有什么大事就大赦嘛。那一要赦免他，他感恩戴德呀，连罪犯都会重新做人，那良民呢，老百姓呢，需要解放。大象说：“雷雨作解。”解卦你就从雷雨当中发生去感悟，说君子从中悟得什么呢？哎，这个和这个彖辞的方向啊，和这个经义的方向是一致。君子以赦过宥罪，赦免有过错的人，宽宥罪人，这不就大赦吗？大赦的积极效果。你那个罪名啊，你监狱啊，就像那甲壳，遇到好事找到机会，合适的机会啊，你关到监狱里是对他惩罚，有一定的效果，你给他减刑啊，赦免他呀，解放他呀，这个政治意义太大了。对待罪人都应该这样，都要解放，对待良民百姓呢，赦免、表扬、宽容、理解、解放他们，给他们一个美好的未来。好，这卦先讲到这里。